出门看见个大美人，绣花的小棉袄得体又合身，瓜子脸双眼皮儿，粉面桃腮红嘴唇啊，轻轻一晃柳腰身，妩媚又动人啊。妹儿从哪里来，你要去哪个村啊？走远道挺累人，各有小三轮，聊一路多开心，渴了来瓶矿泉水啊。如果咱俩有缘分，私下小红书。